雄市发生了一起死亡车祸，一部车辆行驶在中华路高架桥的时候突然失控冲到了对向，连续撞击五部机车，其中一名被妈妈搭载的三岁男童送医之后仍然伤重不治。我马上把时间交给记者周慧荣。好的，主播各位观众，这部肇事车辆行驶在高雄的中华路上，在上高架桥的时候速度依旧没有减慢，突然车头往右闪之后又急速左偏，对向有好几部机车根本来不及闪，总共有五部机车直接被撞上。透过画面您可以看到有人从机车上喷飞，重重落在汽车的挡风玻璃上，其中一名坐在母亲机车前座头戴安全帽的三岁小男童因为伤势严重送医不治。根据了解，三岁男童是今天早上妈妈载他要去幼稚园上学的路上却不幸丧命。肇事驾驶知道闯下大祸之后呢，当面向男童的母亲道歉，但是伤心的母亲说下跪根本就救不回孩子的命。目前男童已经被送往高雄市立殡仪馆，至于肇事驾驶被带往警局侦讯。警方从行车记录器发现他车速相当的快，下坡似乎也没有减速的迹象，不过现场是一个大转弯，是否是因为角度过大车辆失控还要进一步调查。以上是高雄车祸的最新情况。